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3年3月3号，欢迎大家和老杨一起学养生。今天我们来谈一谈这个《黄帝内经》第38章，论咳嗽吧，叫咳论篇。我觉得这篇内容对我们现实生活中还是有很大意义的。经常有一些中老年人咳嗽不止，我们先要了解是什么原因咳嗽的，然后再看看怎么去个治疗法。我感觉到咳嗽经常会让我们影响到我们的生活，正常生活。你想看，我也咳嗽过，那只要一躺下，那就紧咳不停啊。有时候没办法，只有坐着来睡觉。啊，我们来看看这一篇啊，他是这样说的啊：皇帝问道，肺脏有病都能使人咳嗽，这是什么道理？这个岐伯回答说啊，五脏六腑有病都能使人咳嗽，不单是肺脏如此。那咳嗽是什么原因啊？咳嗽就是体内一些地方产生了痒，他又没有办法去抓挠它，那怎么办呢？就通过爆发力，急剧的爆发力，然后等于什么？等于这块地方痒，我用突然的爆发力让这个痒这个地方受到一个力的作用，就等于是挠它，等于挠它一下。那么你老咳，那就是那个地方老痒，痒了就抓不动，就是这么个感觉啊。那么皇帝说，请告诉我各种咳嗽的症状。岐伯说啊，这个皮毛与肺是相配合的，皮毛先感受了外邪，就是人的这个皮肤啊外表先感受了外邪，邪气就会影响到肺里。再由于吃了寒冷的食物，这时候又吃了寒冷的食物在这个地方啊，寒气呢在胃循着这个肺脉啊，就上于肺，就通过这个胃啊又上来走到肺，引起了肺寒，这样就使得内外寒邪相合啊。注意，我在讲这个事儿的时候，还主要是谈谈这个中医2000多年前他们的思想理论就是什么？就是受寒啊！你们去看看，就是受寒，受了寒才引起各类的病啊。这样就使得内外寒邪相合，停留在肺脏啊，从而成为肺咳，这是肺咳的情况啊。至于五脏六腑的咳嗽，是五脏各在所主的时令受病，并非在肺的主时受病，而是各脏之病传给肺的。那就是怎么说呢？就是五脏六腑各个地方都可能会有生病，生病以后，它通过传递啊，他心里面痒的，他不可能去挠心啊，他就传递到这个肺部，然后通过肺部呢，急速的爆发力来止痒，就是止痒啊，我是这样子去认识它。人和自然界是相应的，故五脏在其所主的时令受到寒邪，使能得到病。若轻微的就发生咳嗽，严重的寒气入里就成了腹泻、腹痛等等另一种表现形式。所以当秋天的时候，肺先受到邪；当春天的时候，肝先受到邪；当夏天的时候，心受到邪；当长夏太阴主时，脾先受到邪；当冬天的时候，肾先受到邪。皇帝说，这些咳嗽怎样去鉴定和鉴别它呢？啊，皇帝很执着很认真的啊。岐伯说，肺咳的症状，咳而气喘，你看看，呼吸有声，甚至吐血，这是肺咳嗽的时候表现形式。那么第二个，心咳嗽的症状，咳则心痛，心痛啊，喉中好像有个东西梗塞一样，甚至咽喉肿痛闭塞，这是心痛的表现形式。第三个，干咳，干咳的症状，咳嗽则两侧肋胁，这个肋胁部啊下面疼痛，甚至痛得不能转侧，转侧则两胁下胀满，就是下面感觉到鼓鼓胀胀满满的啊。这是第三个。第四个，脾咳的症状，咳则右胁下疼痛，右胁下疼痛，并隐然疼痛牵引肩背，甚至不可以动，一动就会使咳嗽加剧啊。第五个是肾咳，肾咳的症状，咳则腰背互相牵引作痛，甚至咳吐痰唾，就是咳嗽的时候咳吐的痰，就是这个挂了个口水啊，都往下淌啊，这是这个症状，这五脏六腑的五脏啊这个表现。
这个皇帝问：那么六腑咳嗽的症状如何呢？是怎样受病的呢？这个讲到六腑了。这个吉布说，五脏咳嗽日久不得好，就会转移到六腑去。例如脾咳不愈，则胃就受病啊，这个脾就转到胃啊。胃咳症状，咳而呕吐，甚至呕出蛔虫。这讲的有点厉害了，现在不知道可以这种表现啊。这是第一种。第二种呢，干咳不愈，则胆就受病。肝胆相照啊，胆就受病。胆咳的症状呢是咳而呕吐胆汁。第三个呢，肺咳不愈，则大肠受病。这个肺转到大肠，大肠咳的症状呢，就咳而大便失禁啊。第四个呢，心咳不愈，则转到小肠受病。小肠咳的症状是咳而放屁，而且往往是咳嗽与失声，这个声音同时出现。最后一个第五个，肾咳不愈，则膀胱受病第六个这个膀胱受病呢，膀胱的咳的症状呢，就是咳而遗尿以上这各种咳嗽呢，如敬酒不愈，这是三焦受病。三焦的咳的症状呢，咳得而腹部满胀，不想饮食。凡此咳嗽，不论由于哪一种脏腑的病变，其邪必集中于胃，并循着肺的这个经脉而影响到肺，才能使人多痰滴，就是痰那个口水痰滴，面部浮肿，咳嗽气腻这是这个五脏转到六腑的这个几种咳嗽的方式。皇帝说，那么治疗方法是怎样的呢？皇帝很想明白治疗的事情，但是有时候这个治疗呢需要用针，而我这儿不能讲到针我们就再读岂不说，治五脏的咳，取其鱼穴；治六腑的咳，取其合穴。凡咳而浮肿的，可取有关脏腑的经穴而分治之。这个是对这个咳嗽拿出的治理方案，并不是怎么做这个皇帝说讲得好。那么本节就说到这。其实我们现代人说呢，这个咳嗽它就是一种炎症吧，应该说是一种炎症，但是咳嗽起来是相当的讨厌。那我们的经验怎么说呢？现在人的经验就是，一旦出现初步的非常细小的咳嗽症状的时候，立即要通过消炎把这个咳嗽给止住，不能让它发展。如果止住在前期的话，它一下子就不会咳了。如果要是不去通过消炎止住，让它发展，然后到中期，那就咳得相当厉害。那么孩子，如果你是一个什么2、3岁的孩子的话，他咳到中期就会咳成这个肺炎所以这个问题上面，我觉得咳嗽还是特别是孩子们咳嗽要引起注意，还有一个老人们咳嗽要引起注意。特别是老年人，他在这个痰就是肺部这个力量比较弱的时候容易产生很多痰呢。如果你不把痰咳出来，痰在这个呼吸道上面都会很难受的。所以也就是说，作为老年人，尽量特别冬天不要受凉，不要感冒引起咳嗽，好吧？不说了，就说那么多。还是要我们把我们自己身体搞好希望通过我们把身体搞好让我们都开心一点。OK。21，21圈半，100样。